哎呦，嬷嬷啊，你不要睡啊，不要睡啊！我们不是刚刚醒吗？怎么又睡啦？阿姨带你去看画画好不好呀？嬷嬷哎，我们这个小瞌睡虫哎，嬷嬷，嬷嬷。小管啊，阿姨，在忙呢。阿姨你还好吧？我好啊，你好吧？哦，我好，我好。阿姨啊，今天天气真不错啊。哎，帮人带孩子呢。哎，谁家的小孩啊？哦，东家的小孩。阿姨啊，今天好冷啊。我先带他回去了啊。再见啊，再见，再见。小管。哎。孩子是不是小强的？你怎么晓得的？直觉。叫什么名字？毛毛。大名呢？我不晓得。小强住这附近呢。阿姨啊，我出来太久了，我要走了，再见啊。小管啊，你用不着这么躲着我呀。不是的，阿姨，我出来那么长时间了，我再不回去啊，小强姐要讲我的呀。我走了啊，再见啊。明天，我想和你们一块儿回安徽。你骗我？没有，我离开家都这么久了，其实我还挺想你，也挺想爸爸的。我想回去看看。哎呀，太好了！你什么时候决定的？看来你跟于小强在一起，还真是有变化。又给我买衣服，请我吃牛排，还答应跟我回安徽，妈妈太高兴了。这次上海之行我没白来，干杯！干嘛呀你？你猜我今天遇见谁了？谁呀？小管。就以前咱家那钟点工吗？啊，那怎么了？你猜他在帮谁做事啊？谁呀？于小强，他在帮于小强带小孩儿。哦，是吗？我今天看着那小孩了呀。哦，长得挺好的，额头高高的，养得白白胖胖的。可惜睡着了，眼睛闭着，看不清楚。
是我那个感觉呀，这孩子，没什么。说，不是，就是看到小强的孩子嘛，毕竟他也曾经当过我的媳妇儿，是吧？我们也在一块儿住过7年，心里有点感慨。这话让兰心听见，有点不高兴。啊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所以这话咱们到此为止。你这次回去多久啊？我最多也就待1个星期吧。你这么多年没回家了，你回家一趟也不容易，你就多待些日子呗。那你要待多久啊？啊？我不说了吗？我待1个星期啊。你脑子在想什么呀？你有没有听我说话呀？你刚说什么了？我说你这次回家，如果你妈他们让你跟我离婚，你怎么办？那我肯定宁死不屈。你都跟霜打了一样，你还宁死不屈呢？他们又不是阶级敌人，你要能屈能伸，以理服人。你这次回家跟你爸多聊一聊，男同志之间也好沟通。哎，你跟你妈说，至少每天给她打1个电话，至少半年回家一趟，她会不会就放心了呀？我做不到天天都给家里打电话，但是我可以保证，每个星期我都会打1次电话回家。我做不到每半年都回来看你们1次，但是我保证，每次过春节的时候，我都回来陪你们吃年夜饭。我也做不到在家里帮忙打理家业。我想待在上海，因为我想当电脑工程师。佳明啊，你能够回来啊，跟我们说这番话，爸爸就很高兴了。老鲍，你看咱儿子是不是变了？我相信全天下的父母都会原谅自己的孩子的，爸妈，是吧？那还用说吗？嘿嘿。好了，来，你跟我进来一下。哎，看看怎么样？这些字儿都是你写的啊？是啊，哎，挑一幅，我回头裱好了送给你。不用不用，我自己裱就行。爸，你可以啊。自从你离家出走之后啊，你爸爸就开始练字儿了。哎，你看看这2幅，我不是臭美啊！你看这2幅字儿，有点大师的风范吧？啊，包大师。哎呀，包大师练字儿啊，没有什么捷径，我就是一个字儿一个字儿的写，一笔一画的练。我想啊，这有朝一日，我儿子准会回来的。等他回来以后，我要让他看看，他爸爸是每天都在进步。爸，你这么说，还真让我惭愧啊。不过，你离家出走这事儿呢，爸爸也有责任呐。如果说当初我尊重一下你的选择，也不至于这么多年见不到你。怎么样？这些年在外边吃了不少的苦吧？都快苦死了。可谁让我是您儿子呢？每次我都能绝处逢生，苦尽甘来。大学里学的那个专业没丢吧？丢不了，我现在在一家电脑公司上班，工作很稳定。那就好。啊，佳明啊，你妈这个人呐，她就是刀子嘴豆腐心，她只是担心啊你在外边
会吃苦。哎呀，不知道在家里哭了多少回。你这次回来啊，好好陪陪他啊。我就是担心他呢，还是那脾气。哎呀，他也是为你好嘛。你想想看，哪有当妈的和自己的儿子作对呢？行行行，我知道了，我有分寸。爸，咱们家那生意怎么样啊？哎，马马虎虎吧。爸爸老了，我现在的心思啊，已经不在这上面了。家里的多半生意，都靠你妈妈一个人打理。您哪儿老了呀？瞧瞧，比我帅多了。跟老头子开玩笑。好在啊，我心态很好。练字儿练的？也许吧。哎，来，赶紧挑衣服。这个好哎，爸，我叫这个。这钟啊，一来是机器老了，修修坏坏；二来呢，你们老是放着不管，想着就上个发条，想不着就不上，老是走走停停的。所以啊，你那天回来偷户口本啊，把钟给调准了，还上了发条，对吧？哎，我跟你妈一看就发现你回来过。我从小就是听着滴答滴答的声音长大的，对这钟有特殊的感情。看着他不走，我心里就难受。给他上点油，应该可以走得准点了。你妈说你呢变化大，我也看出来了。你说从前你什么时候想起来给家里做点事儿啊？我现在长大了，行了吧？看见你现在这个样子，爸爸真为你高兴啊！这是一个视频聊天的软件，爸，你看啊，这儿有一个内置的摄像头，你把这个软件打开以后啊，就看着这个摄像头，只要我在线上，我就能看见你，你也能看见我。真的啊？咱们就能聊天了，还能看见你？来，你来试试。这特简单。哎，我点哪个？先点这个。哎，等啊！佳明啊，你还是啊从头再教我一下怎么操作。好嘞，老爷子。快请！谢谢啊，小管。大姐，张主任跟凤凤姐来看你来了。你们怎么来了呀？该给毛毛喂奶了。哦，好的，就想来看看你和孩子。怕你太当回事，妈妈说就不要提前打电话告诉你了。哎，佳明呢？回安徽了。哟，肯定是被他妈妈带回去了呢。哎，我去看看我干儿子，毛毛。我去看看我干儿子啊！阿姨，快坐。你还带东西啊你？哎，小强啊，佳明真的被他妈妈拽回老家了。啊，那么多年了，他是该回去一趟了。可是佳明也太糊涂了，结婚这么大的事，怎么可以让别人来假扮自己的父母呢？又怎么可以去偷户口本儿？还笑得出来。这阿姨不怕你笑话，不管佳明做什么事儿，我都能原谅他。他带给我太多的快乐了，是别人无法想象的。可是佳明这么一走，你就不担心他妈妈不让他回来啊？我不担心，他肯定会回来的。小强啊，阿姨说句不该说的话啊，你们俩差距这么大，你要有思想准备啊。阿姨，我已经准备好了。佳明已经把他最好的年华都给了我了，只要我们俩现在是幸福的，其他的我都不在乎。爸，这幅字儿我会好好裱起来，把它挂在墙上。好的，我会继续练下去。佳明，户口本拿着，赶快把婚离了，离完就赶快还给我，千万别丢了。哎呀，你急什么呀？他还没走吧？
我就是提醒他，别把头等大事给忘了。那拿着。妈，来，你坐。我有话跟你说。等等，鲍佳明，我也有话跟你说。你和你爸爸和我说什么都行，但你千万别说我不爱听的。哎呀，儿子想说什么，你让他说完嘛。爸，妈，5年前我不应该离家出走，我一声招呼都没打，就这么不辞而别，这做法特幼稚。这些年也让你们操了不少心，我向你们道歉。现在我长大了，我终于明白，家对于每个人有多么重要。户口本我不会带回去的，我不会跟他离婚的。为什么？圈套，这是个圈套，我就知道我上了你们的当。哪有什么圈套呀？你能不能别去想那些乱七八糟的？我才跟他结了1天婚，我第2天就跟他离婚，我鲍佳明成什么人了？你们儿子可不是那种随随便便视婚姻如儿戏的男人。那么你随随便便瞒着我们，把这个婚就结了，这又算什么男人呢？这是我做的不对，可是我在上海已经跟你认过错了。我不接受！我告诉你，你今天不拿着这个户口本就给我把婚离了，你别想再进这个家门！妈，我求你了。小强她是一个好女人，她之前受了很多委屈，吃了很多苦。现在她跟我在一起很快乐，眼看着她的生活就有希望了。如果我回去跟她离婚，她这一辈子就被我毁了。妈，你也是女人，你就不能设身处地的为她想一想吗？佳明，你起来，起来呀！我问你，你真的不在乎别人在背后议论你娶了一个比你大还离过婚的女人吗？我不在乎，我只觉得跟他在一起心里很踏实。我想跟他好好的过日子。那你真的想好了要去做别人孩子的爸爸吗？我早就把毛毛当自己的儿子了。现在我不管做什么，不管我在哪儿，我心里都装了一个家。我知道在这个家里，有我的老婆和我的儿子在等着我。那好，我再问你，作为一个男人，你靠什么去养活你的妻子还有那孩子？爸，虽然我没兴趣接受我们的家业，可我也不是一个游手好闲的人。这些年，我没跟家里要过1分钱，我有能力养活自己，所以我相信，我也有能力养活这个家。我现在是小强的丈夫，毛毛的父亲，我要让他们过上好的生活，这是一个男人最起码的职责和担当。儿子，你真的长大了。尽管我非常不喜欢你们用这种方式结婚，对你不愿意离婚，只能够沉默。爸，但是，这并不代表我就同意你们这桩婚事。有一天，你会同意的。为什么？你是答应过我的。妈，你别哭了。
我会证明给你看，小强她是一个好女人，她会成为你的好儿媳妇的。包佳敏，你死了这条心吧。于小强，我是绝对不会认的。你要敢把他带进这个家门，我就撞墙给你看，你信不信？阿彩，小明，就这样走了。爸，妈，你们多保重身体。我走了。好自为之。谢谢爸。好看吗？这是你买的情侣睡衣啊？嗯，好看吗？我会穿的。我是问你好看吗？我不仅在家里穿，我上班也穿。我跟你出去看电影、逛街、买东西的时候，我都会跟你一块儿穿的。那穿出去多难看呀！你知道就好。你不喜欢就脱了吧。我喜欢，我喜欢跟你一块儿穿。要能看就一起能看呗。老公，你走这几天，我好想你，好想你，好想你啊！我也想你。我以为你会把我给丢下了。你又口是心非了。你要真这么想，你去买一套这个情侣睡衣干什么呀？我要把你丢下来，你买给谁穿呀？我再找一个呗。找得着吗？我当然找得着。你要能找着一个跟我身材差不多的，那很容易。但你要找一个能把这么难看的睡衣穿得这么好看，还能穿得这么高兴的，不可能。原来你说它难看，你知道就好。哎，咱俩拍个照片儿，我发给我爸妈看看。哎呀，别拍了，我还没问你呢。你这次回老家，你爸妈对咱俩的事儿到底是什么想法啊？我爸说了，他不支持，但也不反对。我妈呢，她也没像在上海的时候那么激动了，至少她没逼我拿户口本回来跟你离婚。你一说离婚，我这心里面就揪了一下。哎呀，你别着急，我已经按照你的指示，给我爸妈的电脑上装了视频聊天的软件，而且我也答应他们了，每年春节我都会回去，1个星期会给他们打1次电话。你什么脑子呀？我的吩咐是每天打1次电话，半年回去1次，你怎么就自说自话，自打折扣了呢？我得做得到，我才能跟他们说呀。这个得慢慢来。我是这么想的，现在解决不了的问题，咱们就交给时间来解决。我相信时间长了，他们一定会接受的。你爸妈不接受我，肯定是觉得我配不上你。
就算我们俩穿上情侣装，还是挺不般配的。其实我也想了，如果有一天你离开我，我也应该感谢你。毕竟你把你最好的年华给了我。人的一生，至少该有一次，为了某个人而忘了自己，不求结果，不求同行，不求曾经拥有，甚至不求你爱我，只求在我最美的年华里遇见你。不要哭，你怎么不早说呢？我刚想起来的。你要早说的话，我也不用费这么大劲儿了，把婚一离不得了？你再说一遍。我再说一遍，你就是口是心非。我跟你们说啊，于小强那儿子啊，人见人爱，车见车载，真心好看哦。哎，那开四姐，他跟那个帅的小电脑幸福吗？嗯哼，口说无凭，我有照片儿。哎，开四姐，干脆发我邮箱吧，让我也沾点喜气。行，我发你2张啊，一张啊是他们的一家3口，一张是毛毛的百日照。好，发了。哎，开四姐，我没收到嘛。我发了啊。没有啊。我看看啊。哎呀，完蛋了，完蛋了！怎么了？我发到公司公共邮箱了。哎呦，那不好嘛，大家都可以看啦，对吧？你懂什么？我闯大祸了。怎么了？姐，你看。什么意思啊？秀幸福还是给我难堪啊？他们的照片怎么会在公司的公共邮箱里啊？公司上下都看到了，你知道吗？他是故意让我难堪的。我不管，你必须给我个解释。你先别激动，这事儿我知道。凯西跟我说了，是他误发了。误发？对。哦，他说误发就误发，怎么早不误发呀？偏偏误发你前妻的照片儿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啊，你问我怎么了？你看啊，你看他一脸幸福的样子，你也很得意，是不是啊？郝兰心，我不想跟你吵架，但是我得告诉你，就因为这么一点点小事儿，你把我从公司叫回了家，这一点令我很反感。刘光耀，那我也告诉你，你前妻的照片出现在公司的公共邮箱里，这一点我也极其反感。那随便你吧，我要去上班了。开除凯西。你说什么？我说开除他，我怀疑他俩是一伙的。你凭什么怀疑？就因为人家发错了一个邮件吗？这是很好的理由。我讨厌关于于小强的一切人和事儿。我告诉你，凯西是我们公司最好的员工，是为公司做过很多贡献的员工。但是，我劝你理智一点点。你不好说，我去说。你敢？光耀啊，哎，你们没事吧？啊，没事吧？没事，那你在这儿待着，你不用上班呢。我是上班。去啊。好，那我先上班了。
小管，阿姨啊，你这么去找我有什么事啊？我家里还忙着嘞。来坐。我那天呢，打这儿过碰到你，所以我就想打个电话给你。我想，阿姨，你有什么事情啊？我想看看小强和孩子。啊？哦，那你为什么不直接找小强姐呢？小管呐，你也知道的，阿姨我这个人呢心高气傲，今天能把你找出来这么说话，也算是低声下气了。小管呐，你在我家里，我对你还可以吧？好的。你想啊，我跟小强啊，毕竟婆媳一场，现在他生了孩子，我去看看他和孩子，这也是天经地义嘛。阿姨啊，这样吧，还是我回去问一下小强姐吧。阿姨，你晓得的呀，我不是一个喜欢惹事情的人哎。上次啊，我跟你碰头的事情，我都没有敢告诉他哎。你这次又想去见他，我觉得吧，小管，毕竟我和小强7年的婆媳关系啊，虽然现在他们离婚了，但是亲情还在，感情还在，是不是？来，喝茶。哎呦，阿姨，我不能收的，你拿回去，拿回去。阿姨，这样子好了，我回去啊，再跟小强姐讲一声，好吧？啊，我小管呐，啊，麻烦你了，谢谢啊。啊，好好好，我回去问他一声啊。好，阿姨，我走了啊，再见再见啊，再见再见。大姐，有件事情我不想瞒你。其实上次啊，我就见过高黄阿姨了，我是不想搞出什么事情，所以我就没有告诉你。她今天又约我了，我又不好拒绝她。她其实也不是找我，她是找你的呀。你要不打个电话给她？妈。安心呐，妈今儿有点累，不想做饭，出去吃吧啊。行。妈，有件事儿我想跟您说。前2天呢，我去了趟医院，做了个全身检查，医生说呢，我各项指标都很好，非常适合怀孕。我跟老刘商量了一下，我们打算不避孕了，要孩子。你们还避孕呢？哦。是老刘工作太忙，他不想要孩子。他不想，我想啊，我多希望家里头能够有个孩子跟我作伴呢。是，都怪我心疼他太忙，自己吃的避孕药。我向您保证，从今天开始不吃了啊！别吃了，你这个年纪呀，怀孕正好啊。您放心妈，我一定给您生个大胖孙子。加油啊！哎，喂，哪位啊？小强？于小强啊？阿姨，那个小管说让我给你打个电话，到底什么事儿啊？真的欢迎啊！好，我马上就来啊！小管啊，老太太现在在家里，说话可能不太方便。她找你到底什么事儿啊？老太太到底跟你说什么了？你就实话实说吧。她就是想看看你和孩子。兰心呐，别往心里去啊！我在公园呢碰到小管，小管现在呀在帮小强带孩子。从他生了孩子之后，我也没理他。现在知道了，总要去看看，是吧？对，妈，应该去看看。大气。兰心呐，放心啊，你只要不避孕呐，很快就会有孩子的，啊。
这得买点东西去。哎呦，要包个红包吧？兰心呐，你放心，你要生了孩子，妈一定更疼他。啊？知道的，妈，您快准备吧。那我走了。妈，如果您不介意的话，我和您一起去吧。啊？你也去啊？您红包准备了吗？没找到，我放信封里了。喏，结婚的时候人家送的，正好今天派上用场。你真细心。好，一会儿我在车上换。那我走了啊。妈，您就让我和您一块儿去吧。不是啊，那个小强电话里说欢迎我去。我都想好了，如果于小强介意的话，我就在楼下等您。您一个人出门，我不放心。再者说了，我现在是您的儿媳妇儿，这一家人去送祝福、送爱心，有谁会不接受的？于小强不是那么小家子气的人。那好吧。来，还拿那么多东西啊？这是妈和我的一点心意。今天我不请自来，你不会介意吧？不会的，人家小强大气得很。对对对，小强啊，我在公园呢看到小管带孩子，就急着想来看你。生孩子可是大事啊。哎妈，你发现没？这小强生了孩子，好像更漂亮了呀。那当然了，当妈妈的女人最漂亮。是啊，小强，以前咱们有什么误会，我做得不到的地方，你就别往心里去了啊。好了好了，今天不谈这个。行。小强啊，孩子呢？刚睡着了，在屋里呢。我去看看去。孩子是光耀的吗？你今天是为这个来的吧？你希望孩子不是他的，对吧？孩子就是刘光耀的，我可以去做亲子鉴定。白胖胖的，那个皮肤那个嫩的，哎呦，你不知道啊，那小样子啊，跟光耀小时候可像了。真的？那我得去看看。哎，轻一点，轻一点，别吓到孩子。小强，孩子是光耀的，对不对？是与不是都不重要了。我知道孩子是光耀的，可是我要听你说，你告诉我，孩子是不是光耀的？现在说这个已经没有什么意义了，都是过去的事情了。可是孩子如果是光耀的，怎么能就过去了呢？我现在已经结婚了，我不想总是跟过去纠缠不清。不纠缠，不扯过去。可是小强，我把光耀百日照片带来了，刚才比了一下，你看，
一模一样啊。小强啊，你是知道的，我多盼望个孙子，我多想当奶奶。你让我这个奶奶为孙子做点什么啊？妈，哎呦，妈，那孩子好可爱呀，是吧？啊，白白胖胖的，睡着了好乖，对吧？可是我怎么没看出来像光耀啊？小强，我还可以来看看他吗？妈，红包。来，给孩子。这红包我肯定不要。这个你一定得要，我们中国人的习俗，你收下了，对老人家好，对孩子也好。是啊，小强，妈的一份心意，你就收下吧。好吧。妈，红包也给过了，孩子也看过了，咱们该回家了，不好打扰人家太久的。那行吧。啊，好，那我走了。生命中的相遇是缘来又缘去，你是否会在意我孤单的美丽？岁月慢慢老去，是否还来得及说一声在一起？真的不容易。爱情的故事有悲也有喜，只要有你陪我在这里。生活在继续，难免有风雨，幸福就是相伴走下去。爱到底，我们不会再在一起，永远不要再分离。爱到底，无论以后在哪里，为了幸福，我们爱到底。不会再分离，爱到底，无论以后在哪里，为了幸福，我们爱到底。爱到底，我们不会再在一起，永远不会再分离。爱到底，无论以后在哪里，为了幸福，我们爱到底。为了幸福，我们爱。